同志们，准备出发了，出发，出发，出发 ，Go！墨西哥啊，是一个有着悠久的历史和灿烂的文化的国家，它在很多方面呢，跟我们都形成了一种共鸣啊。我们两国的文化是相互吸引的，都支持不同文明之间的交流和互鉴。墨西哥民众都非常喜欢中国文化，所以我们每年啊都在办，你比如说生肖赛啊，最近连续三年也办了这个新春文化节。人数一次比一次多，今年一个生肖文化节出席的人数就超过了18000人。这次你们这个带来文化盛宴，我们期待着咱们北京文旅局啊，给我们继续的支持啊，然后不断的丰富两国人民啊，特别是两国首都人民的这种友谊吧啊，文明的对话，民心的这个交融，这才是真正的我们"一带一路"的精神。